谁呀？你好，你这里是1203吗？对，我是来修空调的。哦，在里面你家空调怎么啦？不凉啦。哦，我进去看一下。谁呀？修空调的。哎，刚刚进去一个啦。刚刚进去的那个就是我啊。我修空调不小心掉下去了。哎呀，好痛啊！